高声一呼，全体肃穆。新旧总统交接前，这首48字的国歌却让现场众人屏息以待。长音瞬间凝滞了空气，直到小英变换嘴型，终于破冰。这回无党二次可没自动消音，从2011年台南升旗少了开头8个字，到国庆少了4个字，一步一步，终于真首唱出。高亢清亮的嗓音唤醒排湾族古谣旋律，由地摩尔与希望儿童合唱团领唱，改编版混搭正统国歌。对于破除魔咒的小英，当然难不倒。跟着旋律微微点头，无党二字一日内2度挑战成功，毕竟成为中华民国第一女总统，往后演唱机会多上加多，恐怕是想闪也闪不过。谢谢台北综合报道。